有没有这些烦恼？过敏、鼻炎、反复感冒、容易感染？如有，说明你身体里免疫天平已经失去平衡了。如果只是一味提高免疫，过敏鼻炎问题反而会越来越严重。免疫可不是越高越好，免疫只有平衡才健康。传输因子的出现掀起了全球免疫科学的研究热潮，国内外已有几万份科学研究证实，传输因子可以提升免疫细胞的活性，使免疫系统更加活跃和高效，实现免疫平衡。而且学者们已证实，传输因子分子小，可直接被体内吸收，只需4到8个小时即可起效。福来通过专利科技，从天然牛初乳和鸡蛋黄中精准提取3种传输因子，研究证实，使用免疫宝可以让身体免疫随时在线。健康的免疫系统可以帮助我们减少90%的健康烦恼，让我们用传输因子守护您的免疫健康。